大家下午好啊！感谢这个张老师邀请，然后上次是第一次参加这个张老师的这个金融私塾，感觉特别棒，是被吸引过来的。这个上次张老师提到这个第一次创会的事情，2015年就提出来了，啊，其实我想到这个 idea 是2018年，对吧？我们比你晚了3年。但是我还把专利申请到了，不好意思，应该是你的 idea 对吧？那个我们就是用共享经济的原理去解决一些大的换汇的问题，所以我们本质上呢，我们想做的产品是个 APP 啊，是让换汇变得更加方便、快捷一点。先介绍本人了，我呢基本上大学毕业之后就进入通讯了，在通讯做了18年，从研发开始做起。研发产品到市场到销售，啊，基本上把中心的所有的岗位我都干了一遍，啊，最后呢，我是2012年到了加拿大，是外派到加拿大当加拿大子公司 CEO， 中间还客串了2年美国的公司的，然后去年是刚好是中心第二次被美国制裁，啊，非常的不幸，所以呢，这个我们也就选择了出来创业，当时呢。用我的个人的这个想做这个换汇这个事情，我个人的经历也是没有关系的，用我15年的这个海外经历嘛，那个在50多个国家都工作过，所以换汇是我基本上每个星期都要做的事情，因为我基本上每星期都换一个国家，就是这种节奏就跑，所以这个包括现在我的。这个家里的箱子里有这么一大叠的各个国家的这个货币，都不知道怎么办。很多货币都甚至已经是从流通里面已经消失了，已经成为绝版，不可能把它再变成其他货币了。所以这个呢，就是也是一个很大的问题。然后，其实大家知道，这个换汇，我们大部分的时候都是选择在机场换。有机场换汇呢，确实方便。你到哪个地方，这边换就换到。但经常会有一个最大的问题，太贵了。啊，那个基本上现在有个这个报道，全球机场的这个平均的这个收费是14%，啊，最高的高到24%，也就是100块钱就20块钱就没有。典型的多伦多机场，不知道大家换过没？多伦多的这个。Pearson 机场基本上收费是在16%到20%，根据那个不同的这个比例，让你花100块钱，它可能就要收到24%，你换200块钱就16%，差不多就是这样的一个成本。为什么贵呢？我一直在想，说为什么机场需要比别的地方贵？其实机场贵的原因是因为机场的这个房租太贵。大家可能不知道一个数据，就。我们拿全球最黑的这个伦敦机场来说啊，这个伦敦的机场收换汇点的换汇的那个公司的这个房租啊，一年你们猜一下是多少钱？房租、租金就是名义上的啊，租金。你给你们3次机会，对，你那个张老师，你猜一个数字，你一个月10000英镑吗？你猜一下。5万英镑一个月。这个大家再猜一下，50万，不，一年7500万，哇，7500万，一年7500万租金，那你说他要租多少？所以大家一到英国的这个伦敦机场就被宰，基本上他要收到10%，这个他的那个，就是说现在的这个英镑对这个美金的汇率是。1:1.3左右吧，对吧？它是基本上是1:2，对吧？就是1英镑要换2美金，基本上就是这个价格，啊，当然那个有点极端了，它确实太贵，啊，有没有那个？别的机场会稍微好一点，都不是一个点，就一个点，就是那个机场的点，可能有2-3个，对吧？但是都是一家公司啊。基本上都是一家好几个地方啊，好几个地方，但都是一家公司，也就是说机场的流量基本上都是一家公司垄断了嘛，对吧？垄断了嘛。但是垄断了之后，其实背后赚大钱的是机场。所以这个问题呢，就是
永远都是无解。所以我们那个时候除了在机场换啊，其实大部分时候我们选择是跟同事换，因为我们在各个国家都有同事嘛，就去了以后就跟他们换，就是按照中间价换就行了。这个方法是最方便，走的时候再还给他们，对吧？因为他们基本上都需要人民币嘛，那我们出去是人民币换，要不然的话我们还要先去出国，每次出国先要去换点美金，再去哪一个美金是全球通用的，是吧？人民币行，人民币换不到钱的，先要换成美金就损失了一道钱，是吧？就被中国银行赚了一笔，然后呢再到当地国家把美金再换成当地货币又损失了一笔，然后走的时候没用完的再换回来又损失了一笔，基本上假设100美金出去的时候是100美金，可能回来之后就啥都没干就只剩下50美金，就这个问题。这是个数据，就是说机场虽然方便但是确实贵，但是呢大家还是愿意为这个方便去付出这个代价，是吧？42%的人还是在机场换，在银行换了30%，在 ATM 就是出国以后去 ATM 机场直接取现金的话是30%，但是这里面呢肯定是去银行是最便宜的，是吧？去银行是最便宜的，但是这个虽然银行是最便宜的，但是也不便宜啊，差不多加拿大的这个银行收费就3%，一般去所有的单边是单边，哎，一边，对，你从一种货币换成另外一种货币，就是基本上就中间价加3%，这个就是银行的收费的标准，大差不差，差不多就是这个数。然后我们呢，就是用说是滴滴的啊，或者说 Airbnb 或者是 Uber， 都是共享经济的模式，来解决这个换汇的问题。因为就像我刚才说的，跟同事是最简单的，因为他们也有同样的需求，是吧？就是你需要换当地货币，当地人也需要换你的货币，你换就得了嘛，是吧？大家都可以省这个换汇的费用，这是这个共享的，就是 P2P 这个原理的最根本的一个工作原理。所以我们就做了一个 APP。做了一个 APP， 就操作起来跟这个滴滴打车就很像，拿手机输入你要的金额，对吧？然后呢，你就用你的本地把它给付了，付了这个汇率呢，基本上就是中间价左右的汇率。然后你要现金的话，我们是在15分钟之内肯定帮你把现金送到手里。如果你不要现金的话呢，你就直接进你的银行账户。啊，然后同时呢，如果你不想进你的银行账户呢，我就给你一张预付的卡，这个卡是 Visa 或者 Master 或者这些银联的，啊，可以全球通用，你也可以在当地去 ATM 机上去取，它就完全绕过了这个换汇的这么一个中间渠道，我们帮你省的是换汇的钱。本来我还有一个视频，就是这是规划，啊。就是说，银行业界或者那个最政府那一级，如何对你干预，对不对？你如果说是，这是两个层面的事情，一个呢是叫做反洗钱的监管，这个监管每个国家都有，所以我们也是完全要符合那个监管，因为你要满足那个政府的这个监管要求的话，必须申请这个换汇的牌照，是吧？然后完全符合监管。你说的是其他某些国家的这个就是不能从事这个业务的，对对吧？不能抢生意啊，抢了某些应该那个生意就是不好。他倒也比如说，在中国的话，你只有政府能干这个事儿，对吧？你普通的公司是不能做的，那你就在中国就不能做。嗯。然后就是说是在俄罗斯，是吧？俄罗斯也是这个外汇管制的。俄罗斯的外汇管制呢，它是只管进。不管出，就是你钱不能进去，但你钱可以出来，啊！但是俄罗斯的这个外汇呢，它是开放的，任何人你去申请牌照就能做。中国，但是那个个人经济牌照，然后比如说越南，啊，委内瑞拉，都是那些国家，朝鲜啊，这些都是有非常这个严格的管控的。或者说这是一些那些国家是特权阶级才能做的业务，那怎么办？那这从技术上，
你都可能得给他绕过去，没有任何问题。但是呢，一旦被他们发现，他们怎么样去收拾你，这个是另外一回事儿，对吧？这里本来一个视频，但是这个太大了，没跑过来就不放了，讲这个业务怎么做的。从基本原理上来讲呢，就在我们平台上，我们设计的其实是有两个角色，一个角色呢叫 swapper。swapper 是干嘛的呢？为什么要有这个角色 ？swapper 就有点像是，有点像是 Uber 的司机，但是呢又不完全是。它主要解决什么问题？主要是解决这个、快速行销的问题。比如说共享经济虽然好，是吧？但它呢最大的问题就是 P2P 的推销问题是不能立即成交，就是说你总要是等，有人给你匹配上，是吧？就是我要北京换家园，另外一个人要家园换北京，我要等这个人出来之后我才能搭配上。这样的话在很多时候它效率是很低的。那我们怎么解决这个问题呢？我们就发明了这个 Swapper 这个产品。Swapper 干嘛呢？它也就有点像做市商的一种感觉，就 Market Maker。它就是不管你谁你要北京要换加币 ，OK， 他给你换；你要加币换北京，他也给你换。反正他是实时一直在那存在的，永远是随时随地给你换。这样的话呢，有这个人存在之后呢，这个整个交易就会变成即时的，瞬间完成。这是这个 swapper 的另外一个岗位呢，叫 courier， 就像这个呢，这个更像是个 Uber 司机啊。他呢不涉及到换汇，他只做现金的配送，对吧？对他来说，他就是付给别人美金，然后再从平台拿币，付给这个用户加币，他就从平台拿加币，对吧？他不涉及到这个换汇。通过这种两个角色一匹配呢，就整个换汇流程就变成可以随时随地分配这个一半钱，但是对用户来说，是他到根本上他都自己不知道自己到底是跟谁在换，只有平台知道。然后我们这里面一个最好的是，就是我们平台是所有的这个资金啊，因为它通过平台这个预算之后呢，它就可以有一些安全性的保证。交易没有完成，这个平台就在这个资金啊，就在平台这个担保账户里面啊，它是不会到任何一方的这个手里面去。所以通过这种方式来保证交易的安全。这个 swapper 这个岗位，就是他，我们设计这个岗位之后呢，为什么说有人愿意做这个 swapper 呢？就是他本身上也是一个普通的用户啊，因为通过这种方式，他可以在平台上赚钱。他赚什么钱呢？他每一笔的交易，比如说我要给金块加币啊，他跟我换的，他是要赚一点点的佣金啊，然后又马上这个别人这个又要跟他说我要加币换美金了，他又给他换，他又赚一点。其实是对他来说，可能原来是1000加币。来回一转头啥都没变，还是1000加币，但是他赚了2倍佣金啊，这就是他赚钱的这个原理。通过我们平台上有大量这种 swapper 存在呢，我们就解决了这个资金池的问题啊，我们可以快帮助所有的用户来快速成交啊。然后呢，这些 swapper 我们也给他算过，如果他的每一笔哪怕只赚1/1000，他1000笔交易之后，他就可以翻一倍。就可以到100%的回报率。所以我们的平台上的用户量越大，这些 swapper 赚的就越多，它的整个交易量就翻台率吧，就越高。所以这个是其实是一个三赢的事情。对于用户来讲，省钱了，对吧？银行需要3%、10%、20%，是吧？他在这1/1000就搞定了。然后对于这个 swapper 来讲的话，他其实啥都不用干，把钱放在平台上就行，啊，平台给他接单，让他完成交易，把钱赚起来，啊，自然而然他就可以赚钱，就是真的是叫这是一种躺着赚钱的模式。然后另外一种就是这种 courier， 我们给他起了一个非常好听的名字，叫 beta。他这个角色呢，就是可能大家就是普通用户是能看得见的，啊，因为他要上街去给他送钱去，啊。但是呢，就是因为涉及到线下的这种交易，这个安全性就是非常重要，所以我们对这个 Fanta 要
进行人个人的身份验证啊，他要把他的护照、驾照，任何用证件，我们要验 ID， 把另外还要绑定他的银行账户。那绑定他的银行账户主要是方便我们给他付钱嘛，因为他要先要把自己的现金垫出去，然后我们再跟平台结算，这么一种。第二呢，他要设置他可以送哪些钱，啊，比如有些人他就专门送美金的，有些人就专门送加币的，那有些人可以两种货币都可以，还有人专门送人民币的，啊，他自己有什么货币就可以设置一下，方便别人找到他。第三个呢，就是说，因为他本质上是个普通用户，他只是有两种模式，要么他就是一个普通用户的模式，要么他就是一个送钱的模式。他随时比如说我今天刚好现身上有100块钱现金，是吧？就是如果有人要，那我就把我愿意送给他，然后他把这个自己设置成送钱模式就可以，然后刚好身边人找到他，就送去，就是这么一个工作的模式。现在我们是11月1号，也就下个星期正式开始这个全球招募，让大家都愿意进来给别人送钱，因为本质上这个岗位。它一旦我们有大量的发票存在的话，那所有人的换费的问题都解决了，就再也不用再去银行或者去机场或者别的地方换费，啊，是在你的身边总能找到一个在15分钟就可以找到你的人，帮你送钱。哎，小华，有个问题，就是你现在说的这一套的这个模式服务是跨境的吗？还是只能在本地？现在我们只会在那边。哦，对。但是刚才你提到了招聘这个FAT 是全球的。对啊，就意味着你是有这个。我们有计划要全球做，因为我们是从加拿大开始做。目前11月1号。11月1号还在加拿大，但是也就是明年初我们就到美国了，然后再过几个月我们可能就到英国了。算不算到中国？中国去不了。中国。因为我一直在跟外港局去开台，因为我跟央行那边很熟嘛。我说，这么好的业务，对吧？为什么不让我们到中国来？因为我说我要解决的其实就是一种小额的这种问题，对吧？小额的问题是方便便民的嘛，不仅便民，还便旅客游客。其实现在外国人到中国啊，我们觉得微信很方便，对吧？但外国人去中国特别不方便，啥都用不了，去哪儿？要记得说微信欧美，现在不是 cash 欧美，是微信欧美，是吧？我记得有个那个有一些 center 的老板去中国，在上海星巴克去，他说我要去买杯咖啡，去了以后信用卡拿出来刷不了，不知道为什么原因就是刷不了。他说刷了我给钱吧，给他100块钱人民币，说不好意思，没钱找。你发微信也不熟，我没钱找你。然后说有没有微信，他没微信，最后这杯咖啡就被免单了。哦，哎，那他还非常幸运，非常好，看给免单了。很多人就他说他当时非常的生气，说我排队很长嘛，排了15分钟的队，好不容易排上拿到咖啡付不了钱，是吧？这个是一个非常大的问题，其实，现在。但是这个问题我们是有完美解决方案来解决这个问题，但是现在呢，这个外管局还是有肯色，所以没办法，那我们就进不了中国。但理论上外管局是开放，这个不过是最近的事儿，那开放了个人申请外国经济牌照，但是不是那个什么样的人不能拿，他不是什么样的人拿的，他理论上是政策的，还是特殊肯定是特权，啥都不用想。现在一张外汇牌照在国内值1亿。有个问题，你们的通关现在还有吗？应该说11月才发。我们现在有 App 可以下载。有 App 吗？对 ，App 可以下载，就是搜 Banks 就可以下载。Banks 可以下载。Banks。对，但是那个现在那上面的功能是比较有限的，11月1号的那个功能。比较全一点。好，到时候你可以下载，到时候他会通知你申请。好，谢谢。你刚才说的那个小额这个限制，这个额度有限制吗？比如讲，这最多我们是做目前设的限制是1000加币。就每次1000加币是最高金额。每次1000加币，一
千加币兑换成等额的其他的货币。嗯，这是 ATM 的 liquidity 一般的那个。我们是每笔钱，每笔一天，你要2000的话，你可以发起2笔，对吧？你要3000的话，可以发起3笔。但是我们还是有一些风控的机制在。对，那我说那个银行的单个 ATM， 你要自己去用一个单卡去取钱，好像一天只能取500，500。这些就要去那个 courier 带单送钱送出来。为什么？你一天只能去1000块钱，对，这得干出来哈，他送的都是，对，他会备一些现金的，他要做这个事情，其实他就会备一些现金，因为送钱的话，我们虽然是希望 Beta 就是这个角色呢，它是互助性，是吧？我身上可能就有1-2块钱，有人救个急，对吧？江湖救急这种这个风范在里面，但是也有可能有人把它当做职业来做，对吧？他就是每笔我要收多少钱，我给你送这些，就一次，就是对吧？我要收多少钱？其实这个现金还是一个不可或缺的东西，对吧？虽然说加拿大现金使用量相对比较少一点，但是还是有15%左右的。加大啊，是不是？我觉得先把这个模式摸清楚之后啊，什么都好办。嗯，就是先在这里把这个试验啊，对，把试验前期做好。应该是美国，那接下去一部分整个亚洲那么多国家对，都得做，都是一样的。你到时候跟香港就都得做。对。问题就是你的 FX rate 那个定位，就是来看那个 market 谁来愿意换这个价钱，是不是？我们的 FX rate 基本上就是中间价，对，加一点点。那你怎么有可以决定你们不是变成另外一个机场的收费呢？那我们的定位就不一样。我知道。因为我们的这个 FX rate 基本上就是两部分嘛，一个是就是我们是基于中间价的，然后中间价呢，然后是那个刚才说的 swap。Swapper 他能赚多少钱是我们给他定好的，对，我们给他定好。但是我们也会允许有部分的 Swapper 他可以自己设，对吧？出现万一比如说我资金不够用的时候，就资金短缺的时候，那个时候可能会有些他设高一点的也能成交，就找不到更好的汇率了。那如果怎么样防止出现汇率暴跌情况？比如说俄罗斯库存货币它偏对干，那这样的话，那个他送钱的那些人就直接干净了。送钱的人他是不承担任何的汇率风险的，但是 swapper 的人他要承担这个风险，应该有所谓，那个也是系统风险。对，这是那是系统。对，但是这种风险是怎么说呢？你是风险的，跟收益是相关的嘛，对吧？比如说，这个做任何的 business 都不承担这种风险。比如说，如果他觉得卢布的这个汇率不好，他不做卢布就是了嘛，对吧？我不做卢布的这个 swapper， 我就只做别的货币，我只做加币美金，我甚至我连人民币都不做，我别的什么港币都不做，我就只做加币美金也可以啊。就可以有一个设技术解决的方案，就是我这个汇率给你保证2个小时，比如说。我的这个汇率其实跟外面的汇率没有关系，我是一个孤岛，我的汇率是平台自己定的。比如说外面的可能市场上卢布已经跌到了什么一百美金，那我的平台比如说昨天是100美金3000，我今天还是可以是100美金3000。你可以在上面算的话，但是他提这个问题其实是非常不太妥当，就是因为你在这个交易的时候，他不可能是双方马上就互换钱嘛。对，你那个汇率一定是平台有一个锁定时间，多长时间？我是一天锁定。我想问，那你这个是说只是用加币去换其他的币是吗？现在是。假设比如说你手上有人民币或其他的币的话，你根本就没有办法用这个币去换成比如说要的加币或者美金，是吗？刚才说了，如果说你要是别的。就是用你前提是你的人在哪里，你人在加拿大还是人在别的地方？比如说你是在你提供的，如果是换汇的话，按照说人家手上有任何汇，
钱，你都应该换成他想要的货币。那你现在只是说我只有加，就你只是提供加币的换成其他的币。对，现在是，就是我的这个币是一点点加的嘛。比如说我现在是做加币换任何其他货币，我过几个月我就再增加一点，行吗？他的问题是，几个月我就。给你一个 scenario， 他的问题是说，我现在加拿大手里面就有一大摞人民币，你能不能给我换成加币？你给人送钱不就得了吗？我给人送钱。对啊。就是说你要我变成 Theta 这个。对啊，你说变成 Theta， 就有人来找你换。那我又有个问题，你的那个 swapper 跟那个 Theta 两个可以是同一个人吗？可以是同一个人，而且最理想就是。对。积极搞积极的，这个对我现在来说没有关系的。那你的后台是不是就是一个 ID 呢？不是，是两个，是两个。你就是一个 ID， 你有两种身份。对，那比如说我在，因为你的账户是分开的，你的 Swapper 的账户跟 Core 的账户是完全分开的。但是你那个没有，但是你完全分开的话，那他你的就没有办法回到一个池子里啊，因为你刚刚说你的钱都是在池子里。那个Swapper 是一个大池子，它的池子是整个平台的池子，你的 Theta 的那个钱它不是池子，那是在外面的池子，个人账户。对，不在平台上。那假如说货币跟那个国境分开两个东西的话，那比如说在国内有一撮人币，然后但是那个央行禁止办，那我可以把那个信息带到香港去，和现金在 APP 来做，理解吗？那人民币其实绕过了。对啊，那这样哈，其实没有绕过，不是绕过监管，这是合法的。对，就是说你把人民币从国内带到国外，你有本事把人民币从国内带到国外就合法了，合法。但是香港尽管而且带了一会儿人民币。对啊，拿了。现在有很多人拿拉卡车从国内把现金上到香港。这是这样的。你待会儿这个问题我都没问题。那他一次也只能换1000块钱交费，你也换不了一卡车的钱。讲完了还有再问一个问题，我可以这么理解吗？就是说你们的公司相当于一个 brokerage， 然后所有的 swapper 就相当于一个 trader， 这个 forex exchange trader， 他们做这种承担自己的这个 forex exchange 这个风险，但是你们只是挣一个这个 commission fee， 做每笔交易的。 OK， 我还有一个就是，如果是这个送钱的人，他如果给假钞会怎么办？这个话你们会没有这样的 risk？ 送钱如果是给假钞的话，就只能用户自行承担了。这种就是说我们平台呢会提供，就是第一，我们所有送钱人都是实名认证的。嗯。第二呢，是给评价的，就是我们有评价体系。Okay. 如果你是真的从他那收到假钞的，嗯，那一定要给他一个差评，是吧？告诉他这个人送我假钞，就不会有第二个人找他换了。对。我觉得可能会有一些黑市，他可能是买一些这个名额，就说这个很容易，就说有一个人，比如一个普通市民，他把身份证提供给你，然后这样的话他可以建一个账户，然后有一个人就会付他一笔钱，然后去送一笔。不可能的，做不到，做不到，实名认证，我们人脸识别，做不到的。